2个猪公嘴就可以切我面前这个巴掌大盘子，满满一盘。从腌制再到风干再到烟熏，整整30天的时间，过程再加上咱们柏树汁，吃起来闻起来都会有一股淡淡的清香味。像我这样直接当小零食吃，或者说下饭菜，都是非常不错的选择。这一顿要是没吃完，下一顿拿来炒青椒、炒蒜苗，